大千世界千奇百怪 ，Hello， 大家好，我是乐乐，这里是乐乐看生活，世界好奇怪。冬天是一个全民穿越的季节，怎么说呢？大概就是闭眼5分钟，醒来2小时，每天早上还起不来，所以这时候你就需要闹钟叫醒你。快和小编一起来看看这些奇葩的闹钟吧。床震闹钟，大家可不要想歪，此床震当然非彼床震，这确实是正经的闹钟。这款闹钟名叫 C2， 是一款集多种功能于一身的智能闹钟。如果你不起床，它就会一直震到你起床为止。它拥有巨大的时间显示屏，拥有清晰的音频喇叭，手势控制夜灯功能和创新性的无线唤醒方式。与传统的响铃闹钟不同， C2 智能闹钟与无线振动器配合使用。振动器的无线唤醒功能可以用温柔无声的振动方式叫醒离无线振动器最近的人，一大早就温柔地震醒你，每天早上都酥酥麻麻的。小编终于知道它为什么叫床震闹钟了。手枪打靶射击创意闹钟，这是一个专为枪瘾爱好者设计的创意闹钟。闹钟里安装了红外线激光射击，带有2种闹钟关闭模式，普通模式和游戏模式。枪体和枪把使用象牙白 PVC 材质制成，手感很好，尤其是标靶部分，沉沉的很有分量。手枪本身的人机工学设计的不错，握起来很舒服，不会轻易在梦乡里滑脱。机器边缘设计成了圆弧边，以防止小孩磕伤。但是令人抓狂的是，关闭这个闹钟的唯一方法就是正中靶心，才能让闹钟闭嘴，不然就会一直响个不停。可能有再大的瞌睡都会被这闹钟给弄没的。枪法不好的人为了关闭闹钟，也许上班都迟到了。声波炸弹闹钟，相信很多人听到这个闹钟就直接不敢睡了。声波炸弹闹钟叫你起床，想想都很可怕。不过这个不会真的爆炸，当闹钟调整为爆炸模式，它会像电影中那样进入倒计时。如果倒计时完毕你还没起床，那么这个闹钟就会开始哇哇大叫，还能发出模仿炸弹爆炸的声音，声音无比的聒噪。你看这个闹钟叫你起床的架势，仿佛要把房子都拆掉了。买这个闹钟的人应该每天都是被吓醒的吧？炸弹闹钟是专门为那些起床困难的人准备的，外形与电影中的定时炸弹相似。该闹钟已经在美国上市，售价为33美元。作为起床困难户的你，值得拥有。打脸闹钟，如果闹钟温柔的叫你起床，你不起，那就用暴力解决一切。听说江湖中有条不成文的规矩，人不打脸。但为了改掉你的赖床坏习惯，这款打脸闹钟可是煞费苦心，专攻你的弱点。如果闹铃一直在响，你还死命赖床，那么你就完蛋了。这个闹钟上的断臂将会不断扇你耳光，直到打到你愿意醒过来为止。这个打脸闹钟其实设计很简单，由一个断臂、一个闹钟和一个能够360度疯狂转动电动马达装置。这款打脸闹钟假如一开始工作，就会完全停不下来。被打醒之后的你需要马上起来把这个比噩梦还要恐怖的闹钟拆除。但目前这种闹钟还没有上市，以后上市了你就惨了。小伙伴们看完这些还想赖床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值得关注和点赞。我们下期节目再见。